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6月5号，星期五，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的直播2节目啊。今天我们的题目是：当中国猛推地摊经济，美国开始反弹。重点是美国开始反弹啊。那么中国猛推地摊经济是状语啊，状语。我们先讲新闻。美国劳工部星期五公布5月份失业率从4月份的 14.7% 降到 13.3%， 新增就业岗位250万个啊。那么这个结果比华尔街的券商预测要天差地别的好。我为什么特别强调华尔街的券商呢？因为基本上你们看到的所有的经济预测和分析都是从华尔街来的，因为他们才能养得起这些人。那么我一直讲过啊，华尔街是中共的在美国的唯一的朋友啊。那么他对美国经济在这次疫情中的反应是非常的差，就是预测是非常的差。曾经有几个大行预测美国经济要跌 40% 啊，跌 40%。但是美国没有这么发展，他们原来预期呢，这些大部分的预期是什么？5月份美国会损失900万个就业岗位，失业率会上升到 20%， 结果美国的失业率跌到了 13.3%， 这是个非常亮丽的成绩。所以川普当然不会放过这个机会，所以赶紧开个记者会啊。然后他说，我想这是非常不可思议的，有几个方面，一是数字非常棒，这将带领我们进入一个长时间的增长啊，我们将回到拥有世界最强的经济，无人能敌啊，这讲的非常的豪迈啊，川普总统讲的表现的非常的雀跃啊。川普总统说啊，就业数据之所以如此亮眼，是因为美国经济本身非常强韧。他说这还是在许多州没有重启经济的情况下发生的。他认为一些还在采取限制措施的州应该效仿这个佛罗里达啊，逐步解封。他说随着越来越多的州重启经济，美国将经历远远超过V 型反弹的经济复苏啊。他说我认为接下来几个月会很好，明年将会是我们经济上最好的年份之一啊。然后他还讲了一下什么疫苗会在年底有200万份，然后他继续批评中国啊。批评中国当然主要还是在这个疫情上啊，老一套的说辞，他们没有阻止病毒传播到美国、欧洲和其他地方，必须有人问这些问题，我们会追究到底。当然我最关心的还是贸易协议啊。他说中美之间原本签署了一个很棒的贸易协议，涉及中国购买2500亿美元的商品，但现在川普对这个协议的看法和之前有所不同了。他说和中国相处融洽是件好事，但我不知道这会不会发生，我再通知你们啊。大概是这样。那么美国贸易代表莱特希泽昨天说，他对中美第一阶段协议的实施感到满意啊。然后他还说，虽然疫情将会影响全球贸易，但贸易将会恢复啊。莱特希泽表现出来的态度和川普的态度差不多啊。就是对于中美贸易协议这件事情呢，没有新说法啊。没有新说法的意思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只要中国不宣布终止，只要他们继续执行，甚至只要他们继续买东西，就不主动终止啊。但是美国在其他领域对中国下手，该下手还下手。大概是一个这样的场景情形啊。所以中美贸易协议这件事情
我觉得美方啊，特别是川普啊，应该是很谨慎的不碰它啊，不碰它。反正呢有这个协议在啊，中国呢多少得买一点是点，反正现在经济形势还不明朗啊，所以尽量的让中国买东西，这是川普的心态啊。好，我们现在讲讲美国经济。我很少讲美国经济啊，但是这次我可以讲，为什么？因为我们最近我们一直在追踪美国经济，美国经济的目前的这个情况和我们的预期是差不多的啊，预期差不多。那么第一啊，美国经济重启将会出现明显的反弹啊，而且是深 V 反弹，我认为是深 V， 这是我一直的看法，大家看前面的节目应该知道。这个星期出来的非农就业数据反映了这个趋势啊，反映这个趋势。那么为什么美国经济会反弹啊？就出现深 V 的反弹？几个原因。首先，美国经济在疫情出现之前本来就很壮旺啊，没有什么问题，美国经济很健康啊。我一直在讲，从去年开始啊，经常有人在提出来，是不是涨太久了？美国经济是不是有问题啊？会不会出现调整啊？等等。我观察美国经济没有问题啊。从去年一直在讲，我一直在这么讲，美国经济没问题，美国经济很健康，通货膨胀不高，然后通货膨胀很低，然后利率也不高啊，然后美元也不是特别强，也不是特别弱，整体美国经济也没有出现什么太大的纰漏啊，所以我觉得美国经济很壮旺啊。那么这是第一个啊，就是本身他是一个健康的人啊，健康的人。然后呢，疫情对美国经济的冲击产生了一个冲击，啪一冲击下来，但是美国经济结构没有出问题啊，没出问题。所以当美国经济重启的时候，它会恢复得很快，原因是它之前就没问题。然后来了个疫情，但是这个疫情呢就没有产生结构性的伤害啊，这就是有点像什么呢？这就有点像一个健康的人在走路，走着走着突然碰见一个坑，啪掉下去了。掉下去呢，然后有个东西把它兜住啊，他没摔下去，没摔到底啊，就是不掉下去了啊，掉下去。然后有个网子把它兜住了啊，然后当你把它拉上来的时候，它不就正常可以走了吗？美国的情况大概是一个这样的情况啊，这就跟到什么呢？跟着可以讲，川普政府到底做对了什么事情？做对了哪件事情？就做对了刚才那个动作，就是这个人走着走着碰了一坑，啪掉下去。川普政府做对了一件事情，拿了个网把它兜住了。他就没摔到底，所以他没有兜住了呢，他就没有受伤啊，没有受伤，他就恢复得很快。所以川普政府，如果说川普政府做对了哪些事情，大概就是他弄了个网子兜住了这些。所以我们总结川普政府做对了2件事啊。第一件事情，他没有全面关停这个国家的运行啊，它不仅没有全面关停，它只是局部关停啊，而且局限在那些比较严重的州啊，就严重的州也是局部关停，这是一个，这非常重要啊，这非常关键也非常重要啊。一个国家如果关停的范围太大啊，甚至是全部关停，中国就是这样，全部关停。当它启动起来的时候，它就非常困难啊，甚至起不来。为什么？因为这个经济体太大了啊，它经济体太大，你要启动的时候，各个环节非常的复杂。你要起来，你先起来的人呢，你后面没人起来的话呢，你会先死掉的啊，你会死掉的。
所以呢，大家都会观望啊，起不起？如果大家都不起的话，那你不是一直起不动吗？情况大概是一个，这件事情全部在中国发生过了啊，这是第一个做对的事情，就是他没有全面关停，他只是选择了部分领域的部分州的严重的地方才关停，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这是第一。第二，救助中小企和国民啊，这个救助非常重要啊，他就是用个网子，刚才我说的，用个网子兜住啊，兜住谁呢？兜住了中小企跟国民，让他们不会摔伤，这很重要。就是美国经济没有因为兜住了，美国经济虽然被疫情冲击了，但是它并没有受伤啊，并没有受伤，这就保住了什么呢？保住了经济最重要的要素，中小企业能活下来，美国国民没有破产，这是美国经济最重要的要素啊。所以当经济一重启的时候，只要国民没破产，他就冲出去消费啊，他出去能消费，中小企业就能做生意，中小企业能做生意，就保住了就业，这是一个正向的循环，就是有消费，有中小企，有就业，有就业又有消费又有中小企，这就是个正向循环。这就是你可以看到星期五啊，这个最新的这个数据正反映了这个兜住的局面啊，兜住的局面。你可以看哈，我有个数字，我那天看这个数字我就知道会是什么情况。美国经济分析局的数据，美国个人储蓄率3月份是 12.7%， 大概是一个美国的储蓄率大概就是10%几啊。到了4月份飙升到 33% 的历史高点啊，不是最高，但是已经是历史高点 33%。美国很少个人储蓄率会飙到 33%， 为什么？大家知道为什么？当然是政府的那个支票啦，还有什么储蓄保险啦等等，还有一个不能出去吃饭消费了，商场关门了，饭店关门了，商店都关门了，大家没地儿花钱，但是他的收入还在，所以美国储蓄一下子砰就上去了。美国人不是没有钱，美国人是有钱，美国收入很高的，只不过他爱花钱，所以他就很少有储蓄，储蓄率很低10%几，原因是这个，他爱花钱，他的生活方式就是这样，就有生活品质啊。所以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美国人口袋里有钱，钱很充裕，如果商场门一打开，他们就会冲进去消费啊。那么做对这个决定取决于什么呢？取决于川普政府有2件事看得很准。哪2件事？第一个，美国经济增长取决于什么？取决于美国国民的口袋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美国的就业取决于中小企啊，所以呢，美国政府就动用史上最大规模的救助计划，叫做直升飞机撒钱啊，直升飞机撒钱。与此同时，美联储放大版的量化宽松啊，放大版的量化宽松主要是保住资本市场的资金供应，主要是银根啊，因为经济危机，你这疫情一来，肯定经济危机啊，资本市场巨幅的调整啊，这美国经济的特点。美国经济特点是什么？它要调整，它去完全市场化，完全市场化。当市场需要调整的时候，它就使劲调整啊，使劲调整。所以美联储马上就把资金注入市场，保住什么呢？这一头保住实体经济啊，就政府用海量的这个救助计划保住实体经济，这一头呢，美联储呢，海量的量化宽松保住什么？资本市场，这2头保住了，那么美国经济就不会有太大的问题了。
总结，美国各州陆续重启啊，美国经济呢，应该可以在下半年全面恢复，这是第一，这是我们的基本上的预判啊。第二，美国经济明年会非常的壮旺啊，这个我同意川普的看法啊。为什么？美国经济就是这样，它调整的时候呢，当它去调整的时候，那有一些竞争力不是很强的企业就会死掉，剩下的是什么？剩下的是竞争力很强。那竞争力很强，竞争力不强的企业怎么样？死掉了，市场空缺，然后竞争力强的马上开始扩张啊，迅速扩张，然后明年就会进入一个扩张期啊，经济就会很壮旺，大概就是这样。所以美国经济的厉害之处是什么？就是它每次呢遇到一次经济危机之后，它一恢复呢，它就成为一个非常长的增长期。这每次美国经济都是这样啊，而且越来越长啊。这是第二点。第三点，美国经济现在这个形势，我觉得川普拿到这个今天这个数字，那常常出口气。如果没有黑人被杀这件事情，那川普连任是稳了。但是现在这个黑人这个被杀这个情况，让这件事情有点影响。这个影响怎么样不好说，我还看不清楚，所以我现在还很少评论，因为这个发展这个局面有点不确定啊，第四，美国经济形势稳定啊，现在看到第一个数字出来满意啊，出现那个趋势，我觉得还需要1个月，就是下个月6月份的数据啊，6月份的数据如果继续好转啊，越来越多的州开始开放重启开放，那么美国的失业率继续下降，然后呢经济恢复的速度很快，那川普就马上就不一样，那心态就不同了。川普对中美贸易协议的倚重就会马上的降下来，那肯定会改变他的看法。他现在讲是留着余地啊，不愿意把话讲死啊，就是跟大家下毛雨啊，意思就是我有可能不要，但是呢，我现在还要着呢。那么一旦新的数据6月份的数据确认，那我觉得他在这个协议的问题，中美贸易协议就不会成为制约他的一个因素了啊。那么我认为这是一个非常正面的影响。那么美国这边就是一个这样的情况啊。那么我们对比一下啊，肯定要讲一下中国啊，讲一下中国，当然这2天我们一直在讲地摊经济啊。那么地摊经济肯定是在打脸嘛啊，打2个脸。第一个打脸打什么呢？打小康社会跟扶贫攻坚啊，这是第一个打脸。你地摊经济了，你都摆地摊了，还小康社会？那小康社会是摆地摊吗？肯定不是吧？啊，肯定是去购物中心消费才叫小康社会吧？所以这第一个打脸就打小康社会。第二个打脸打什么？打统计局啊。统计局你看看4月份数据那么漂亮，5月份的数据采购经理指数 50.6， 这么漂亮的数据，怎么会大家没工作跑出去摆地摊呢？这肯定是不靠谱嘛，对不对？所以这其实打脸，这边是打小康，这边是打统计局啊。那么为什么中国经济和美国比？你看一向以来中国经济比美国那不是好心半点啊。我做记者的时候，那中国经济跟美国经济根本不能比，怎么能比？你一涨10%几，就美国经济才涨2%、3%都算不错的了，那怎么比？没法比。
那你现在看到的情形是什么？美国还没有重启，全面重启呢，这已经开始往上弹了。中国还在那儿猛推这个地摊经济啊，地摊经济是什么？那不叫地摊经济，那叫地摊生计，不算经济，就是活口命，吃口饭，养个家而已，根本就不算经济啊。那说明什么？说明中国经济重启的效果非常差啊，非常差。那么我们还是同样的说啊，第一个，在遇到疫情之前，中国经济就算没有疫情，中国经济今年2020年也是过去20年最差的一年啊。如果没有疫情，中国经济可能要跌到经济增长要跌到3%以下啊，就本身中国经济就是一个不健康的经济，这是第一个条件，这个第一个条件很重要啊，这第一个条件很重要。所以呢，中国经济在遇到疫情之前，这个健康就出了状况，就是在走下坡路，这第一个情况啊。第二个情况就是针对疫情的这个控制手段。当然，中国政府有社会主义优越性啊，有这个举国体制。举国体制呢，中国政府很自豪，我让它停，就真的全国停掉咯。他把这个国家给杀停了1个月，这叫什么？这叫集权任性啊！任性，我能这么干，我想这么干，我就能这么干，而且能干到，他真干到了。这是第二个原因，就是把全国杀停1个月，杀停了1个月，然后本身经济又不健康，然后就碰见什么情况？这还是那句话，一个身体不太健康的人啊，那么走着走着碰到一个大坑啊，然后啪他就掉下去了。掉下去，这个时候呢，有没有网子兜他们？没有网子兜他们，他们本来就不太健康，结果没有网子兜他们，结果怎么样？啪，直接摔到坑底，摔伤了，这就是中国发生在中国的事情。那么中国做错了2件事情，第一件事情是什么？全面的刹停，就是 lockdown， 全国性的 lockdown， 封停，全国性的封停了1个月，这是非常错误的啊，非常错误。这个错误呢，导致它重启的困难非常的严重。3月份重启的时候，已经死了一批企业了，因为大家没有齐步走啊，没有齐步走。这个听政府话的那些企业，一听政府话，你要复工复产啊，复工复产，那我就复工复产吧。一打开门，没需求，其他人没跟上，结果他就死了，就是这样的。这个情况就是一个这样的情况。现在的情况是什么情况？就是第一，做错了什么？全面刹停啊，全面刹停，就是集权任性，认得好啊，这第一个。第二个，没有救中小企，也没有救助这些失业的人，这2件事情同时发生，就做错了这2件事情。当你经济重启的时候，老百姓兜里没钱，然后呢，中小企失业，然后失业严重呢，大家没地消费，需求上不来，很多企业就会倒闭。那就是我刚才讲，美国经济是个正向运转，中国经济就是逆向运转，恶性循环。这个恶性循环只能用什么呢？只能用统计局的泥灰抹平抹光，但是没有用，里面底子已经翻上来了，这底子翻上来的结果是什么？全中国人民摆地摊，全国人民摆地摊的结果是什么意思？就是这个意思，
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情形，就是中美经济之间的差别，说明了什么？说明了制度性的差异，这就是制度性的差异。制度性的差异，习近平经常讲，我们要发挥社会主义制度的优越性啊，社会主义优越性，最后发挥到最后是干什么呢？摆地摊，这就是社会主义制度优越性，摆地摊。好，中国经济会怎么样？老实说呢，我就真的不好判断中国经济往哪边走。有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我现在不掌握经济各个细节之间的关系啊。为什么？统计局现在所有的数据都是假的。我们以前讲统计局会造假，它通常在某个关键数据上造假。它造假的模式是什么呢？就是跌 3%， 他说跌 1.2%， 啊，我们知道它还在跌，这就是原来统计局造假模式啊。你能够分析它的趋势，但它可能没那么严重啊，它可能说的没那么严重，但是你把它稍微放大一点，你就大概其知道是那个方向啊。但是现在的情况不同，统计局它用那种方式已经没办法遮盖经济的这个局面了。它的情况是什么？它全面造假，重要的不重要，它全造假。它全造假的后果是什么呢？我们就没办法分析了，我们就只能看结果了。这个结果是什么？就是摆地摊了啊！现在的结果就是摆地摊。如果你的工业、你的采购经理指数，你还有50点几，你怎么会有这么多人在摆地摊呢？那你的工业这么好的话，那制造业什么的都很畅旺，怎么会有那么畅旺？说明你的需求是很好的，需求很好，你的第三产业怎么会上不来呢？怎么会有这么多人没工作呢？是这个问题。所以我们看最终的结果是知道这个经济是非常的烂，但是怎么个烂法你不知道，你必须知道这个经济非常的烂，它的结构哪个环节是什么个情况，你才能够分析它后面的情况是怎样。现在你没有分析的条件，因为所有的数据都在造假，而且它造假不是说跌 3%， 它告诉你 1.2%， 它是跌 3%， 跌 30%， 告诉你涨了 1.2%， 它是个这个情况。你说那个采购经理指数，他都敢说5点几，他居然敢在4月份说工业是增长的，工业是增长，制造业能产成那个样子，这就是非常荒谬的事情。所以你现在中国经济的最大的问题是你失去了可分析性，这就是中国经济现在最大的问题啊，最大。然后他再把国内的财经媒体全部封口，然后这一头呢，再把海外像什么路透啊这些、彭博啊这些全部买通，那你就基本上看不到中国发生什么事情了，就是有点像什么6·4的时候关灯，直接把灯给关了，没人看见这是什么情况啊！所以其实中国经济现在非常危险啊，非常危险，因为所有的人都会误判，因为你看不见，灯关了，统计局数据根本不真实啊。这就是目前中国经济的一个状况，所以我现在认为大体上可以估计的是什么？估计的是，下半年中国经济会缓慢重启，啊，中国经济恢复的情况远不如美国，美国下半年肯定会恢复，这个没有疑问。但是中国经济下半年能不能恢复不好说，原因是什么？本来它体质就差，这体质本来就差，本来今年就是已经是又肺痨又这个那个的，然后呢，啪掉坑里还且不说，不仅掉坑里还又摔伤了，啊，体质又差，掉坑里摔伤了，没人拿网子兜他，摔伤了你再爬起来，这多容易？你说容易吗？
肯定不容易，因为死了那么多的企业。但你再让它恢复，没那么容易，没那么简单的啊，没那么简单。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觉得下半年中国经济会缓慢的恢复，但是恢复到什么程度不确定，看不到啊，看不到。大概就是一个这样的情形，大概就是一个，所以在这种情形之下，中国主要的几个核心的矛盾，一个是财政困难，一个是失业，一个是这个投资非常的疲弱啊，等等，这几个核心的经济焦点问题会持续的存在啊，在下半年仍然在制约的中国经济的恢复啊，主要是这样的情况，好吧？好，我们现在今天的主题就讲到这里，总结一下。美国最新的这个就业的数据啊非常不错，5月份的这个失业率由4月份的14.7下降到13.3啊，非常理想啊，这是第一个啊。第二个就是美国经济呈现这个深 V 反弹的这个趋势比较明显啊，这是一个。那么相对于中国恢复就没有那么好啊，没那么快啊，大概就是这样，好吧？好，我们今天主题就到这里，我们下面就进入互动。进入互动之后啊，进入互动之前，例行公事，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啊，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我们特别请大家给我们就在这里啊，就在这个屏幕的下方。有点赞按钮，大家点了赞就行啊。为什么？这是我们拿来抵抗YouTube 平台的限流和5毛的攻击啊，这是非常需要大家的支持。那么好，我们现在进入互动啊。进入互动之后呢，请大家不要聊天啊。3个情况、问题、观点，好吗？好，明谢一下 JWF， 谢谢啊。产 Claudia， 谢谢。黄埔肉，谢谢 Zoe， 谢谢。今天是我在王生频道的1周年，感谢1年来王生的频道学到理性判断、客观判断，更喜欢王生的性情中人，谢谢啊。SW， 谢谢啊，请先生和美西喝咖啡，致敬王先生辛苦了啊，谢谢你啊。Jeff Wang， 谢谢。阮光能，谢谢。陈洪涛，谢谢。省钱，谢谢。省钱啊。好，我们现在进入互动啊。情况，自由亚洲电台引述新华社内部消息透露，新华社还有内部消息透露，6月4日，中央级官媒高层接到中宣部网信办禁令，严禁媒体在报道中使用地摊经济一词，原因据称是认为地摊经济一词有损政府面子。现在各家媒体都在查删以往的报道，连中央文明办也收回相应的文件。有评论人士表示，此次政府突然降温地摊经济，不但有面子的因素，还有经济的因素。因为各地纷纷力推地摊经济，导致那些投入巨资买铺面的人损失惨重，大量店面经营者无力和低成本的地摊竞争直接波及店铺和城市综合体内商家的入住率，并可能波及金融系统。当然不是面子啊，肯定是因为政治啊。地摊经济这个词直接打脸，打到哪里去了？打到了习近平的脸上。为什么？今年是小康的叫什么收官年，2020年是小康社会的收官年，也就是说2020年要达到小康社会的所有的，它有一个叫什么指标体系啊。那你现在地摊全国摆地摊了都，怎么可能实现小康社会？这小康社会实现无望。虽然习近平上个星期在这个叫什么《求是》杂志发表一篇文章说，其实我们小康社会已经实现了。话音刚落，
这个小地摊经济就出来，地摊经济出来，你这不打他脸吗？所以这不是面子问题，是政治问题。这件地摊经济这4个字是政治问题，所以才把它停下来，不让说啊。他不让说，我们就得多说几遍，否则省得大家忘记了。所以我们连续讲了几天，我们最早讲地摊经济。那么现在，我们还得讲，经常讲，打脸，不打脸不行，不打脸老是觉得这个大国崛起，天天吹牛逼，那怎么行啊？说地摊经济，你以为地摊经济好，一样吹牛逼啊，一样吹牛逼。情况，美国交通部星期五表示，将允许中国航空公司每周运营2班往返美国的航班。就中国认怂吗？那不就美国交通部那还是要为航空公司着想，他不是来斗气的，他中断，他宣布让中国的航空公司停航，主要不是为了斗气，是为了让中国改变它的政策，让美国的航空公司飞美国，飞中国。中国既然已经开放了，那不就放行呗，这很正常啊。情况坐标美国，是的，经济会持续好起来，我们医院病人都在回来，手术也开始做了，一片繁忙，医院边上的商店也陆续开门了，太好，人虽然上班累，但国家的繁荣是我们的共同愿望。打卡美东，王舍说的对，我们州距离纽约近，算疫情严重的了，但一直没有全面关停。我们家都在家工作，身边朋友有一直还去公司上班的，修房子的、割草的都能开工，餐厅不堂食，外卖没停，很多 drive through 的车排队买外卖啊，卖外卖啊。是的。情况坐标美国，我经营一个10来人的小公司，4月份收到近7万美元的 PPP loan， 昨天收到15万的利率为 3.75 30年的贷款，12个月以后才需要付贷款利息。现在我的销售已经恢复 80%， 现在所有的员工都恢复正常上班，这就已经恢复了啊。观点，我很担心民主党会借最近大游行造成瘟疫蔓延为理由，在所控制的州进一步推迟重启经济。当地的中小企已经受到疫情和暴动的双重打击，再被推迟重启会很难过。我觉得民主党控制不了这件事情啊，民主党没有这样的控制力啊。我觉得大家喊喊也就过去了吧。把这个情绪发泄一下，因为我现在看见很多网上开始反对这种大规模的游行的这种声音也出来了啊，所以我觉得媒体在放大这件事情，就是放大这个效应啊，就是游行示威的效应，其实没有那么大规模，就是没有那么大的暴乱啊。这是一个情况，所以，我为什么没有讲过呢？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看不清楚，因为这场运动很复杂，而且信息非常的不均衡啊，你看这些媒体的报道非常的偏颇啊，所以很难判断，其实是非常难判断的啊。观点，黑人打砸抢事件。其实能够让更多美国人看清政治正确的错误。政治正确已经成为阻止异议人士说话的工具，是扣帽子、打击对手的工具。美国人应该会反思，而川普应该稳了。观点，说实话，我觉得美国储蓄率高是因为没地儿花钱。我在亚马逊想买的东西已经买光了，等重启真的会出去报复性消费，是这样的。所有的美国人在憋着商店开门呢问题，王先生可否顺带评价一下西方左派的世界柜对一个犯罪
罪犯跪得如丧考妣，让我全家非常愤怒。没有，别人没有，那不叫跪，跪是中国人的意识。跪是什么？跪是臣服。在中国人里面呢，跪是什么意思呢？中国人的跪和西方的跪是不一样的，你看到的那个跪是不同的啊。你看到那个警察跪，那是抗议啊，那是一个抗议的表现。中国人的跪是什么？中国人的跪是臣服，这两个跪完全不同。所以你说这个警察说那个对一个罪犯跪得如丧考妣，说明什么？说明你在用中国的思维再去观看美国的事情，你一定是错的，你的看法一定是不对的，因为你用错了方法，用错了标尺啊，你在用一个勺子去量一个长度，或者你用个尺子去量一个容量，肯定是不对的啊，不是这样的啊。他们其实是为了警察的跪，所谓的跪，其实那是一个动作，你不要把它理解为跪，因为你一用跪，你一说中文一用跪，就变成另外一个意思了。因为中国的跪是表示臣服，那你警察像罪犯去跪嘛？他不是，他根本不是跪罪犯啊，所以你这个陈述有两个基本的错误啊。他只是表示一个这种支持抗议的态度，他不是来镇压的，他告诉你我不是来镇压你的，我是来维持秩序的，我支持你们的诉求，就是这个意思，没别的意思啊。所以中国人一看见哟，这警察黑压压跪了一片，很兴奋啊，很兴奋，哇，你看终于把警察给搞跪了，其实不是这个意思，中国人的跪才是臣服的意思啊。提问王先生不是不喜欢川普吗？是啊，我不喜欢他。你要问我，我就再次告诉你，我还是不喜欢他。观点：今天美国股市大涨，失业率下降，真的好久没有的好消息了。现在就盼疫情加速好转，抗疫的早点结束，快速恢复经济，这样美国政府不受干扰，继续收拾厉害国独裁政府啊。这件事情没那么快我觉得第一个这件事情要结束也没那么容易啊，但是呢，这件事情也没有想象的那么严重啊。我觉得现在很多美国人已经看明白了，就是他们要开始制止这种暴力行为，很多人在制止这种暴力行为，我们可以看到很多视频，其实包括那些黑人也开始制止这种暴力行为。所以我觉得就算抗议也没有那么叫什么，现在开始有人出来反驳了，就是说你说的这个政治正确已经开始有人出来反驳了啊，反驳，包括我啊，我的反驳也很有力，对吗？是吗？观点：美国经济反弹是有健康的经济结构和强大的内需，另外发钱给需要的人也会造成内需的增加。观点：中国过去15年开业了6000多个购物中心，加上正在盖的，未来5年将达到1万个，完全没有合理布局，局部过剩，局部不足啊。情况：领会中央发展地摊经济需要求。6月5日，地方政府市长山东青岛已经开始直播带货了。直播带货什么情况？青岛的市长已经直播带货了，那真的不知道啊。情况：今天纽约3月31日以来第一次新冠病人死亡人数为0啊，那真的是好消息啊，好消息。情况：深圳取消学区房，家长跪政府，美国游行，警察跪人民。不是的，我还是大家记住，你看的那个跪的那个动作，其实是他们抗议的一个形式，一个肢体动作，和中国人的跪不是一个概念啊。中国人的跪就是臣服，
我跪你表示我向你臣服，但是你看到的那个把手扶在那上面的那个跪，那个动作其实不是中国人的跪那是抗议，那这个抗议动作情况，王先生提高字幕可以试试 Word 语音识别，再不行就用 Voice Over。如果需要帮助，请联系我。是这样关于字幕，我在这里跟大家解释一下我为什么要提供字幕的原因是有2个。第一个原因是因为有一些香港和广东人真的听不清楚，他不能够完全听懂普通话，或者有些普通话的用语他不习惯所以我们需要提供一些字幕，而最好是繁体字的字幕但是其实呢，我们的平台呢，如果你有字幕，不管什么当然是中文字幕你就可以选择，它会自动给你翻译成繁体，所以你有了简体字的字幕，你就会有繁体字的字幕，有英文、法语、西班牙语、德语，所有的字幕都会有。所以有一个字幕是最重要的所以呢，现在的问题是我们现在有字幕我们现在的问题是，第一个，我已经能够把这个视频变成音频然后我现在也能够找到软件，把这音频辨识出来就是语音识别成文字都有包括我们现在用的，包括我们之前用的现在我们已经科大讯飞我们都试过，都可以认出来，而且变成字幕都可以这个没问题。问题在哪里？问题是我是在节目中我是口语，我不是书面语很多字呢车轱辘话来回讲有的时候会重复主语或者是重复谓语。当我一个这样的碎片化的语言出来之后，你可以想象它变成英文会是什么？那是没办法读的，所以我必须把这些语言变成什么呢？变成完整的语法结构完整的句子。这个所有的语音识别软件都做不到，他们只能把语音跟字对上，但是他没办法帮我把它变成捋成一个句子。那么于是呢，就出现的问题是什么呢？出现的问题就是我们需要去人工把这个碎片的字变成句子。我们大概一个视频，我们大概需要3个小时的时间，而且非常大的压力非常大的压力。这个我们已经过去几天我们都操作了，所以实际上我们现在呢，语音识别软件没问题，这个叫什么？这个视频转音频软件也没问题都没问题。问题在哪里？问题在于字幕本身，就是我们要把这个文字整理成为一个可翻译的文本，需要时间，这个跨不过去，没有人能代替。那现在的问题是什么？现在的问题是，如果我们人工来做这件事情，我们有1个小时的节目，那我们大概是需要3个小时做1个视频，那么我们每天有2期节目，那么差不多这是一个完整的一份 full time 的工作这是一个 full time 的工作，所以这不是一个我们现在能承受得了的事情。所以我在这里告诉大家，我们现在会停，字幕会停现在不是识别软件的问题，识别软件我们全部都已经搞定，现在的问题就是整理的问题，整理的工作量太大，因为我们是1个小时。你可以看其他很多 YouTube 上面的有一些 YouTuber 他是提供视频字幕的其实他们都是经过人工整理过的。但是我们跟他们有个最大的不同，就是他们通常一个视频长度只有20分钟，一天只有1档节目。我们是一个视频有1个小时的节目，然后我们一天有2档节目，那你想一下这工作量差多少？所以我们如果要跟其他的视频比的话呢，那就是
就没办法比的了。所以在这个阶段，我们暂停这件事情，我们不讨论这件事情。等我们过一段时间我们有条件的时候，我们再来做这件事情。我们不好高骛远，实事求是，好吧？我在这里讲一下这个观点：美国警察单腿跪是祈求和平抗议，中国老百姓双腿跪是臣服于独裁者。清教徒建立的伟大国家，独裁国家的小粉红怎么能看得懂？不要说他不，其实不是小粉红看不懂，大部分中国人都看不懂。为什么？因为跪这个字在中国是有特定含义的所以大家用这种特定含义去理解美国的跪出现的一些偏差，我可以理解我可以理解，告诉大家就是了观点：只要美国经济强劲，失业率大降，在职总统的当选连任就是铁定的，历史如此，现实更是如此。OK， 观点：美国成就有目共睹，科技、文化、人性，他们是全面的超强国，并且还在进步目前不是他们最终形态，不要拿着哲学的完美看待美国。美国很好，中国应该学习。中国是这样美国是一个有着明显缺陷的国家很多缺陷，美国有很多的缺陷那么当然，美国有非常鲜明的优势那么当然，美国还有一个其他国家都没办法比的优势，就是它真的是一个很大的国家美国是上帝眷顾的一个国家，所以美国有问题美国也很厉害美国有明显的优势，也有明显的缺陷这个我觉得都没什么可说的但是美国的这些优势也好，包括优点也好，中国学得了吗？学不了。为什么？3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文化文化，第二个原因政治第三个原因就是人群这个我觉得这3个原因让中国是学不了美国的，完全学不了，不可能学得了美国这是好。提问：为什么王老师不喜欢川普？可以说说其中1-2个方面吗？不明白您为什么不喜欢川普？你难道喜欢拜登？我不喜欢川普就一定要喜欢拜登吗？这世界上是这样的逻辑吗？我不喜欢川普是你问我，本来我是不想说的其实我有网友劝我说不要去老说你不喜欢川普我已经接受了，其实我已经不想讲这件事。不过有网友要问我也会答，但是为什么不喜欢呢？我就不答了。为什么？你只要知道结果就行好吗？我不需要理由，是吗？情况我家老外也不喜欢川普，但他又投川普。他说不喜欢的原因是他自己的性格很像川普，还有这种原因，好吧？我喜不喜欢川普都不妨碍我对川普政策的评价我对川普的政策的评价还是很公道的大家可以看从我们这个节目开始，我对川普的所有的政策，对就是对，错就是错，做对了肯定，做错了我就批评这个我没有因为我喜不喜欢他而影响我的判断和影响我对这件事情的客观评价而且我自认我对川普的很多行动，我的判断都是对的基本上是对的。所以为什么？就是因为我还是保持了客观的这种态度如果我没有保持这种客观的态度，我是不可能对他的行为判断的这么准确的观点：在自由的国度，每个人都有喜欢谁、不喜欢谁的自由，更有保持沉默的自由。王先生对网友坦诚相待，请网友也尊重王先生的自由意志，这才是自由的真谛。说得很对观点：国内
中国内交外困与邻居关系印度越来越差，即便真的需要用对外战争来转移矛盾，那也是危险直至的动作。打赢了还好，顶多越来越穷；一旦打输了，国内就会出大问题。相对印度这方面就是轻松得多。印度无论输赢，都可以打出世界对印度的投资。我觉得中印之间不会打，不会打，为什么？没有打的理由啊！战争哪是那么简单的事情？我觉得我们网友讨论战争的时候太轻率，这个态度不对。大家记住，战争是什么？战争是人类社会最坏的事情啊！他不到最后的关头，他不会去做这件最坏的事情。不管你有多强大，你打起仗来，你的损失是控制不住的。所以在这个问题上，不要轻言战争，我认为是这样啊。我也希望大家也这样，不要轻言战争。战争绝对不是能够控制得住的啊。你说我兵棋推演，我先演算一下，看看我们跟印度打成什么样。你怎么知道？你怎么知道你兵棋推演的这个逻辑是正确的？万一他骗了你怎么办？那不就灭国了吗？对不对？所以这个问题，我觉得我们现在的网友已经进步很多了啊，就是没有轻言，现在已经不太轻言战争了啊。战争要在什么时候考虑？就是战争得敲锣打鼓，敲上3-4个月你才会发生战争，哪有悄没声就发生战争的？不会的啊。如果要发生战争，其实3-4个月之前你就知道了，因为那敲锣打鼓打了半天了啊。中购联数据，疫情前中国购物中心5000多家开业，只有 25% 是盈利的， 75% 开门开业不盈利。免租金的地摊浪潮无疑对收租型商铺、购物中心是个冲击，最后影响的是市政零售税收、租金税收、企业收益税收。如王老师所说，脚踩西瓜皮，到哪算哪。观点：中国人喜欢造神，喜欢一个领导人就要神化这个人，这个人就得啥都好，谁都稀罕他。那不是中国人，那是那个领导人他自己，不是中国人。这件事情不是中国人干的，是做的那上面的那个字节，他自己干的啊！千万别误会，中国人没那么贱，都是他自己干的啊。好，我刚才看见，好，这边有个情况，坐标东京，昨晚和纽约同事聊天，他是 Trump 的坚决反对者。他说纽约的情况非常糟糕，并坚持认为到目前这么糟糕的情况都是川普一手造成的。我问为什么疫情糟糕的地方都是民主党的州，他说他在美国从来没看到这些报道，即便也肯定是假消息，并且他认为目前的金融市场是被操纵的，不能反映美国经济的真实情况。他是资深职业媒体人，我很惊讶，完全无法确定他说的到底是真相还是偏见。王先生怎么看？纽约的情况非常糟糕，纽约情况已经非常好转了。纽约的情况，纽约的州长，记者会我经常看啊，我觉得纽约的情况，纽约的在这次疫情当中的表现非常棒，非常棒。你要知道纽约是个什么样的情况，纽约是个大都会，美国最大的城市，理论上来说，应该他的情况应该恶劣到很难收拾的地步。但其实你看纽约成为美国对抗疫情的其中一个典范，所以我觉得这是第一个。第二个，
纽约出现的初期的那个情况，不能完全怪州长，也不能怪川普，怎么能怪川普呢？这跟川普没有一毛钱的关系。美国的制度是这样的啊，美国的制度是具体采取措施，州的权力比总统大，以州为主，总统没有这个权利，总统是解决联邦层面的关系。所以他把纽约州的情况怪到川普身上，我觉得，他有非常严重的偏见，我认为他有非常严重的偏见啊，好吧？美国股市是被操纵的，那得多少钱操纵啊？美国股市、金融市场，我看一下，金融市场被操纵，你怎么操纵？美国金融市场一天成交多少亿？你怎么操纵？谁来操纵？操纵不了，我觉得操纵不了。这么多的钱跑到美国金融市场去炒来炒去，你怎么操纵？操纵不了，我不相信啊。好吧，我们今天这个节目就到这里。哎，不对呀，我这还没明线呢。好，明线一下 ，Pierre Wei， 谢谢James 龚，谢谢Lina 徐，谢谢王老师今天讲的非常到位，谢谢沈丹阳，谢谢打卡点赞支持，感谢王老师辛勤劳动，感谢美西维持秩序的付出啊，谢谢 David 赶上了，请王老师喝咖啡，谢谢方佩林，谢谢坐标东京。王老师的节目是我每天早课，听完令人感觉胸怀天下。周末才能听直播，给老师一盅日本清酒 sake， 谢谢啊。倪胖，谢谢。我在美国开餐厅的，应该最有发言权了吧？我们店疫情期间关门2个月，现在开门3个星期了，生意比以前还好，报复性反弹，你看了吗？Williams 舒雅，谢谢。我喜欢川普连任。好的，好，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就在下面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再见。